欢迎收看《云端最前线》哦。中国大陆方面在今年9月1日正式开放港澳台居民可以申请为期5年效期的居住证。这个新闻一出来，当然引起国内正反多元的意见的辩论了哈。这个议题到底是一个真实的威胁，还是一个想象的敌人呢？我们今天邀请几位来宾，跟我们就这一题做进一步的讨论。第一位是在大陆已经有20多年职业律师经验的职业律师黄志杰，黄律师，欢迎你。主持人好，各位来宾大家好。老朋友，新台湾国策智库的咨询委员董立文，董老师，大家好。国民党的文传会副主委是发言人洪孟楷，大家午安。政治评论员王时奇，大家好。讨论之前，我们先把今天早上一个非常及时的政治新闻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报告了哈。因为这个张天钦被民党那个秘书长说的冷消委哈，造成一定程度的政治风波的促转会哦，就是东厂事件哦。那今天早上10点这个副主委杨翠兼发言人开了一个记者会，就内部调查做一个说明。他们把整个事件定调为一个非正式的一个非体制外而体制外的一个。私底下的一些说法哈，那但是也会追究与会人员的责任哈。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的委员兼发言人杨翠21日召开记者会，公布0824的非正式会议相关事项初步的调查结果报告，定调前副主委张天钦被披露的谈话内容都是非正式的会议，但发言仍属严重失当，将追究与会相关人员的责任了哈。那另外，张天钦前副主委先前使用承德首长宿舍费用的动支，以及同仁于上班时间处理官邸事务也被质疑，促转会调查结果则称均依程序规范办理了哈。这个事情我想更重要，我们要后续的观察，因为有一些民进党的朋友对于举发这件事情的那个举发人，还有认为不恰当的地方，认为他是不是违背某种团体集体的默契。我觉得对于伸喉咙和吹哨子的人，这个社会还是要一定程度给予尊重跟保护，也希望有这样子看法的朋友们应该多三思，会让这个事情没完没了，持续对民进党有后续的伤害了。我个人的意见是这样子哈，虽然整件事件官方定调为纯属非正式的会议，问题是虽然盖棉被纯聊天，但严重的不是纯聊天，而是你们已经盖了被子。希望这个事情能够成为我们整个台湾社会共同的一个学习的一个重要的案件了哈。讨论之前，我们先进一段相关的新闻画面。这是在这个在研议哈，然后这个最重要的还是要跟社会对话沟通啦，特别对标的团体，也是领有居住证的人，我们还是要好好的跟他们对话沟通了解哈。那这个都是在一个演绎，从8月16日对岸预告这件事，19日这个公布了相关的他们的相关的法规啊，我们就有积极在演绎哈，那也跟各方方面面在对话。我们的确认为是需要管制的，就是针对在中国领取居住证的人民。有没有可能必须某种程度的限缩他的公民权？关于台湾的人民领取中国的居住证，目前这个议题，我们必须说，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课题。我们的政府必须非常谨慎的面对。我们也希望，在政策形成的过程当中，可以避免对社会带来不必要的冲击。那当然，现在我们需要的就是有更多的时间来听取各界的意见，包括在立法院，立法院的立法委员是民意的代表，所以我们也即将会在开议之后呢，也会陆陆续续的收集立法院各民意代表的意见。不过基本上有一个方向，就是我们的确认为是需要管制的。所谓的管制，就是针对在中国领取居住证的人民，他到底回到在台湾要如何，或有没有可能必须某种程度的限缩他的公民权？但这限缩的程度，我们需要听取大家的意见，包括限缩的范围、强度、深度。我们再次的表达，我们都不希望会对国内或社会带来过大的冲击。不过，朝必须要进行某种程度的管制的这个大方向是确定。
OK， 回到现场，这个黄律师啊，政府的相关主管部门，包括陆委会的陈明通阿通老师跟行政院发言人都说，管制的大方向已经确定，但至于广度、深度，它还会再进行进一步的所谓社会对话，来做比较适宜的调整。对于管制的大方向，您同意吗？我们这么说吧，要先管制，我们要先知道居住证对台湾人在大陆它有什么样的意义。有哪些意义？首先，第一，它针对的是台港澳同步开放办理，它并不是单纯的只对台湾人而已，而且要求需要居住六个月以上，当然这还有一些例外。第二点，居住证是不同于身份证，这个可能要请大家可能要更明确的了解一下，居住证是不同于身份证，它不和户籍，也不和国籍挂钩，也不能拿着这个居住证出入境中国大陆。所以它单纯的只是一个居住的一个依据而已。第三点，这个居住证它是五年有效，但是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是，你一旦申请取得了，只能被官方作废，而不能主动放弃。这个跟我们的国籍不一样，国籍是我们可以主动放弃，但是这个居住证是不行的。第四点，它采用的是跟大陆居民同样18码的一个数字号码，前码83000000就是台湾居民的一个代号，加上西元的出生年月日，加上后面的检索码。第五点，居住证的特色对于在大陆的台湾人有什么好处呢？他可以享受的是几乎是国民待遇，可以住平价酒店，可以在支付宝，也可以公共服务、社会保险、医疗等等，等同于国民待遇。所以我们要限缩这些台湾人回来台湾，限缩他的公民权，我们是不是应该先了解他们有没有需要办这样的居住证 ？OK， 律师，就您这张手卡，我大概一个外行人这样看，您讲说不能凭这个居住证所谓出入境大陆，也就是说，如果你有一张这个你新办的居住证，你要出入境大陆，还是要拿一份台胞证嘛？是不是？所以等于说出入境还是要原来的台胞证，但是居住证可以让你标示说在中国大陆一些所谓方便性哈 ，OK， 我最有趣的是说便利性的部分提到说平价酒店，为什么有了居住证可以住平价酒店，没有的话我只能住高档酒店吗？这第一个外行人的问题，您回应是怎么样？好好，关于这个平价酒店的部分，我相信有经常去大陆出差的一个台商都知道，早期的时候从大陆对于台湾人是要拿外汇券。最早期是要拿外汇券，你只能拿着外汇券去住酒店。到后来慢慢的取消了外汇券之后，其实很多的平价酒店，比如说像速八酒店、像维也纳酒店等等，这些在中国连锁性的平价酒店，基本上他们是不能接待外宾，不能接待外宾。那台湾人是视为是外宾，所以这些平价酒店台湾人是不能去居住的。是。不能去投诉，所以就只能住高档的酒店。当然，至于高档的酒店跟平价的酒店在安全上面有什么样的顾虑，我想这个是另外一个方面的问题。只是这个可以让台湾人民在大陆可以更方便的移动、行动。是，董老师，这个黄律师的说法是说，他可能没有想象那么多的所谓国家认同、国家安全的问题，他纯粹就是一个你在大陆有经常性活动需要的，不管是工作、就学或是就居的人哦，他的一个方便性的给你一个提供的方式。可是我想国内的相关的一些就是说政府部门呢，可能有这样一个担心的哈，会不会从生活的便利慢慢变成是一种价值的认同，甚至最后变成一种政治的取舍，更变成国家的效忠？董老师，您同不同意我这种比较恐怖的推论吧？OK， 您的观察。我相信有些人会有这些疑虑啦，就是最近在国内啊，的确是有些人有这些疑虑，也的确有些人主张说，你拿到这个中国的居住证就要取消我们台湾的这个国籍或是户籍哈。但这些都不是现在政府的方向了哈。据我所知，民进党政府现在也不会说推远到那么远去了。OK， 毕竟等于说对我们自己台湾人哈，即便他在中国大陆就学就业了、找工作了这些哈，还是有很深的信心啦，就是说我不会轻易的去放弃
台湾的认同，这个从过去二十年的两岸交流经验已经可以看得出来了。现在回到这个事情，就是就事论事哦，我还是借用这个我们的刚刚律师的刚刚这个板，就借用这个手板。好，不过我第一个是觉得比较等于说比较正确的是，刚才律师没有讲这是个违宪问题了哈，因为根本还不到这里了哈，所以这无关乎违宪不违宪了，就从这个律师刚才拿出来的这个手板了哈。是，第一条针对台港澳同步开放办理哈，就是为什么他要跟把我们跟港澳摆在一起？我们都知道，香港跟澳门本来就是中国的一部分嘛，它是行政特区嘛，哈，所以说它这样一摆哈，其实它有那个含义就在里面，把台湾的主权地位特区化了。对，所以这个是谁都没办法否认啊。更重要的是第二条，居住证不同于身份证，我也赞成，但不与户籍挂钩。哦，那不对了，有看一看中国公安部所公布的港澳台居民，好，他那个申领发放的办法。它里面就清清楚楚写着说，哈，它指的是台湾地区没有户籍的公民，它已经跟你第一个牵扯上户籍了，人家的法律就是这样子给你规定的。第二个，它直接叫你公民了。他直接认为你是公民，只不过你在我这边没有户籍。那过去是称我们什么台湾同胞，是不是？语汇上，那现在变成公民了。不管他的政治上是怎么说的哈，那个政治上的语言是一回事，可是他的办法，他里面就已经是这样提出来了，而且就跟律师的手板一样，就是说他这个居住证的制作方式，好，一样18码。然后后面它的格式、它的样式、它的那个图威，其实跟它的身份证都一样。OK， 什么意思？等一下，我听一下，你看一下这个画面，就大概是这样，是不是？那个原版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居民身份证，就是大陆朋友们他们的身份证，有他们国徽。那是台湾居民的居住证，同样有这个国徽啊，但是上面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台湾居民居住证、中华人民共和国港澳居民居住证，所以。这个董老师，你说这整个样式图腾的设计、对语汇的使用，事实上，您觉得已经某种程度是的。用您的专业语言，如果大胆的推论说，过去我们讲说主权模糊、治权清晰，那你认为说在治权清晰的这个部分已经开始也模糊化、也越界了吗？是的，或者是至少它是在模糊化哦，我们对户籍、哦、对居住地、okay、对国籍是好的这个界限的，所以。很清楚，就是说在我们的这个两岸关系人民条例里面，其实立法的要旨第一条就告诉我们说，这个立法是为了确保台湾地区的安全跟民众的福祉。第二条马上就讲到这个身份的问题，所以说台湾地区的人民是有台湾地区设有户籍嘛，大陆地区好是大陆地区设有户籍，然后是根据户籍、身份、国籍这三个就完全挂钩起来了。你现在回头去看他的这个居住证，他这个明摆的就在你前面，他我刚刚说的这个样式啊，这个号码，然后后面呢，他的这个那个办法里面还直接称呼你是居住在台湾地区没有户籍的公民，所以怎么看就是说就你马上可以察觉到，就是说他是在模糊，他是在冲撞啊两岸两个地区的这个身份是好、啊、这个户籍跟国籍。啊，这个已经没有疑问了。所以如果拿了这张以中国大陆方面的政策语言来讲，就是说你已经是在台湾没有户籍的人，公民，他还不是人。OK， 好，公民，所以你才会拿所谓大陆给你的这个居住证。那是不是代表说某种程度，我如果去申请了这张，我就必须在某种程度上接受说我在台湾已经没有户籍的这个想象？不，可以这样说吗？还到不了这一步，因为显然呢，现在去申请居住证，显然他还有台湾户籍嘛，对对对，所以他不是一个你有他就没有他，就是他不是这种概念。所以现在因为中共在他这个办法里面，他已经在冲撞在模糊这个两岸的户籍、国籍跟身份的认定，因此。现在政府才会考虑说，那是不是要有一些管制的办法，把这个界限再把它明确一点，才会去讨论到说，第一个，你如果去申请这个居住证，你必须向我们登记。像我们登记的时候，其实说实话，要做资讯揭露。对，资讯揭露，还有它也不只是一个管制，它还有服务。就万一我们都知道嘛，就我们台湾人在中国大陆出了什么事情，我们政府这边也有你的记录可以去协助你。好，那第二个，当然，你如果
拿他们的居住证，他刚刚那个行政院的发言人讲了一句话，哈，就广度深度嘛，哈，那个都还要再讨论，这什么意思？因为中共现在他发了居住证，里面还有很多模糊的地方，其实他自己也没讲清楚，外界也不清楚。举例来说，刚才我们律师讲了哈，你是不能主动放弃的，除非中共帮你注销。OK， 好，那我们可不可以让它失效？它有没有失效的那种状况存在？举例来说，是不是我拿这个居住证，可是我离开中国大陆一段时间之后，你会注销我的居住证？这后面他们一定会考虑的嘛？管理细节还没出来。对啊，第二个，我在甲地领的这个居住证，我在乙地可不可以用？这些其实都还没有讲清楚。当然最后没有讲清楚的，也包括税的问题。当然国台办说啊，绝对没关系。那不是国台办讲的算，两个法律就摆在那里啊，一个叫做这个报税的那个义务嘛，你有那个义务。然后第二个呢，你必须去你有申请这个居住证之后呢，对不对？你就纳入他们的户政系统里面。那也就是说，如果我谈不好意思，如果一个台湾人领了这个大陆的居住证，他有海外所得的话，要向哪边申报？有这问题吗？我觉得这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不是说居住证哈马上就牵涉到你的那个纳税，倒不是这个，而是说你在他们那边赚钱，他们本来就有一个纳税的那个规定嘛哈。那万一你没有这个，你没有纳税，或是说就像您刚才说的，你海外啊怎么赚了一笔钱，需不需要再纳税？他会有其他的规定。那居住证呢，只是来管制你的，就是说哦，那就从你的居住证来查。这个就是我的意思啊，就是说。中共他借由这个居住证，他其实是可以把我们台湾人所有的资讯、所有的资料都纳入他的那个所谓的那个资讯大系统去。那、okay, 现在我们都知道，其实中国大陆老百姓他们自己都已经纳入那个大数据系统里面去了，他们里面还有一个什么社会信用评分系统呢？那以后是不是到最后还要帮我们台湾人民给你一个评分系统啊？那个东西都摆在前面了嘛？对、啊、，OK。是孟凯，从国民党的角度来看，主席大概有一些相关的发言，要提到说，哎，这会不会对台商太苛刻啦、啊？等等哈，要了解台商在大陆经商相关的一些不方便性等等哈。除了台商的方便不方便性之外，国民党在利益上面有没有一个相对比较高层次，包括两岸政策的定位，包括一些国家安全的一些思考在里面。您的说法是怎么样？是我其实这一个问题大家讨论非常多，但是我们先讲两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就是说，今天中国大陆它单方面来推出这个居住证，当然是就对于他们内部，譬如说港澳台这些人的这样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管理，但是。即使不管是说是多给予方便性，或者说多让这个台商朋友、大陆人、台湾人在大陆的时候可以更方便，或是更加有系统性的一个状况，那我很好奇的是，我们行政院为什么要去打自己的孩子给别人看？为什么我们要提出所谓的限制公民权？哦，就像刚刚讲的，就是网友这边马上回应，我觉得回应的虽然有点粗俗，但我觉得很贴切啊。就是说别人叫你说是公民，就像别人叫你说你是他儿子，难道你就会称呼他是爸爸吗？不太会嘛，因为基本上我们还是中华民国国民，我们还是拿中华民国身份证，我们还是拿我们中华民国护照。所以换句话讲是说，当然对岸他们现在就做一个管理，在做一个这个居住证的部分，我们中华民国政府不应该随之起舞，不应该马上就去讲是说，哦，那我这样子要限缩我们自己公民的权利，好像是说我们反而是在配合人家演出，我们反而要把我们的台商往外推。所以主席昨天讲的很好，主席讲我们吴敦义主席讲是说，你可以做了解跟这个登记哦，看是说有谁去做这个申请登记证，但是这个是鼓励性质，可是绝对不能去限缩任何的公民权，因为这样子你反而就是往倒退走了嘛。再者，我们讲是说，政府刚刚这个发言人讲要管制管制，我们就请教怎么管怎么治。第一，中国大陆跟现在我们的陆委会两岸是没有任何的热线跟交流吗？是已读不回已经好一阵子了嘛？那今天中国大陆那边有不管是10000人、20000人、50000人、100000人领到了居住证，我们有名单吗？中国大陆要给我们名单吗？还是我们陆委会要请所有去登记了之后主动回报、主动申报？那如果说主动回报、主动申报，难道我们是要惩罚那些主动告知我们政府有居住证的人吗？那是不是反而会本末倒置？就变成是说，主动来跟中华民国政府讲说我有领居住证的，我反而要被处罚；没有主动讲的，我反而就没事，因为中华民国政府其实是管不到。再来怎么治？
我们刚刚讲是说，你要限制公民权，或是最高有人提过所谓的除籍啊。如果说真的除籍，我觉得那就是趁了人家的心了，你知道吗？就是我们真的比较优秀的、有能力的，大家在海外努力打拼赚钱的这些台商，尤其现在非官方统计的有200万台商左右哦，来往的部分。那难道这200万台商，你就是跟他讲是说，以后你就是一边的，真的是所谓的什么一边一国，大家就老死不相往来吗？所以我想今天。中华民国政府，我们出来这样的一个反制，或者说这样的一个回应，反而就凸显是说，我们现在其实是没有什么招数可用，也变成是说，我们听到一个事情，我们只能不断的去炒作，甚至用一些放风声、假消息的部分。我为什么想要放风声、假消息？就是因为陆委会，陆委会从这个居住证推出开始到现在，我看了回应，他有说什么？有说。批评这个是统战啦，有说不排除开罚啦，有说不排除这个去籍啦，吼，就说这几个层次都有。但是我怎么没有看到陆委会正正式式的跟对岸来做一个抗议呢？好像没看到。那陆委会你在这件事情上的立场是什么呢？最后我必须讲，不管是绿卡也好，不管是枫叶卡也好，不管是任何其他国家的这一些我们所谓的这个护照也好。对于我们中华民国国民，我们都没有做相关的一个限制。为何对于中国大陆现在还不是一个国籍，而是一个居住证的部分，我们就要那么大啦啦的反应？当然，一定会有网友朋友，一定会有我们等一下来宾会讲说啊，因为对岸就是敌对国嘛，哦，对岸就是对我们有敌意，甚至有说什么飞弹几百颗对我们。但是不要忘记，蔡英文政府上任之后不是一直强调吗？不挑衅，不是一直强调吗？两岸和平稳定发展相处吗？如果说这些是真的，那你就更应该正面正向的去看待，是说两岸怎么样来共同推这样的一个政策。我今天会有这样最大问题，就是因为对岸在推居住证的时候没有让我们台湾知道。为什么？因为两年三个月来，两岸关系由停滞，由冷冻变停滞了嘛。所以我们这边完全没有办法接收到对岸的消息的时候，突然对岸丢一个居住证的时候，我们这边就慌了手脚，我们这边没有办法接球。那也因此，我们只能在这边做这样的一些很扑朔迷离或者说空穴来风这样的一个回忆。但是追根究底，真的两岸如果要搞好，尤其是现在交流那么频繁的情况下，真的应该是要回复过去的热线，真的应该是要两岸关系。变好一点，我觉得居住证这一些，或者说去籍处罚讨论，这都是其次。两岸关系如果不好了，你说怎么样？大家都是会用脚投票，大家只会被迫要来两边选边了。OK。